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霞。新一代的 Sony Xperia 1 Mark 6正式在5月15日发表。虽然外形承袭过去 Xperia 1系列的设计元素，但实际上第六代的 Xperia 1却打破过去 Xperia 1系列的传统特色。不过这并不减 Xperia 1 Mark 6的功能性，反而带来更实用的改变，更贴近多数消费者的需求。除此之外，影音、摄录、游戏体验，随着软硬体的提升也带来更好的体验。而 Xperia 1 Mark 6跟前代 Xperia 1 Mark 5相比，究竟提升的幅度多大？赶紧来看看吧。在正式进入主题之前，还没有订阅频道的朋友们，别忘了订阅关注一下，以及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才能及时收到最新的资讯哦。首先从 Xperia 1 Mark 6的外形来观察，可以看到还是保有 Sony 手机一贯的日式简洁且和谐的设计元素，整体辨识度还是相当的高。但仔细了解后就会发现，还是有一些改变的地方，特别是在正面的萤幕看起来比上代要来的短且宽，原因是这次舍去了 Xperia 1系列过往主打的 21:9 萤幕比例，并由 19:5:9 的比例给取代。Sony 工程师表示，这样的改变更符合主流手机的萤幕比例，也更贴近消费者的观看习惯。不过对使用 Xperia 1好几代的我来说，其实比例改变倒不是这么的必要。虽然上下还保留着些许边框，但也因为这样能保有萤幕完整的观看性，不用被那一些孔洞刘海给干扰，同时还可以放入正面立体声双喇叭，带来比其他旗舰手机更好的影音体验。而这些设计是我认为 Sony 手机最吸引我的地方。接着看到背面，是不是觉得跟上一代的外观长得一样呢？确实是差不多的，但我认为这种日式简洁内敛的设计仍然是非常美观耐看。毕竟现在有越来越多的手机把镜头部分设计得越来越突兀，老实说不是很 OK。 不过 Xperia 1 Mark 6的镜头配色还是有稍作调整，可以发现这一代的镜头面板都会跟随机身颜色而做改变，这比起上代一律与黑色面板作为搭配，看起来是更一致更和谐的。至于上代的一些特殊设计，比方说雾面玻璃背板的菱形凸纹设计，以及边框的环形刻纹线条，还有菱形格纹的相机键，这些特色都是有保留下来。那么机身颜色选择上，一般市场来说只有三种可以选，包含夜黑、雾白跟墨绿。不过台湾这次非常幸运，除了三款颜色都引进之外，还能买到区域限定款绯红色。那么这几款色系因为背板采用雾面玻璃的关系，所以看起来比较低调一些，不过绯红色还是蛮抢眼的。再来看一下主要的设计资讯， Xperia 1 Mark 6的机身比起上代要来得更短一些，宽度则是增加到74毫米，但以单手掌握来说，这个宽度并不会太宽，以我实际体验还蛮好掌握的，机身整体也算轻薄。至于材质就没有变化，一样由正反面康林玻璃跟铝合金边框组成，机身也具备 IP65 IP68 的防水防尘等级。感应器方面也没有什么变化，一样采用侧边指纹辨识的方式，其余就给大家简单看过。接着我们来说到影音规格，这是这次 Xperia 1 Mark 6较大的改变之一。而升级的部分主要分成三大重点，包含更清楚的色彩显示、更明亮的萤幕体验，以及更省电的面板技术。那么这次导入了 Powered by Bravia 色彩技术，主要来自 Sony Bravia 电视，相比上代具备更强大的 AI 色彩调整能力，包含颜色、对比、细节都能带来更清楚的色彩、更立体细致的画面处理。不过这次解析度从 4K 降到 Full HD+， 我想这是大家比较不解的地方，毕竟 4K 萤幕一直是 Xperia 1 系列主打的功能。不过对于这个改变，我自己是蛮认同的，也非常支持工程师的说法。虽然说 4K 萤幕贴近看会比 Full HD Plus 细致一点，但以大多使用者包含我来说，感受上的差距并不比用在电视上还要明显。而且 4K 萤幕令人诟病的地方，就是它比起 Full HD Plus 要来的耗电非常多，
而且亮度上也会受到限制。与其使用一个效果不突出的 4K 解析度，还不如使用 4HD Plus 面板，换来更明亮、更省电的使用体验。这才是更贴近我们生活上的使用需求。当然，以 Xperia One Mark 6 的萤幕细致度来说，其实已经很够用了。再加上显示技术的帮助下，实际看画面还是相当的清晰。还有为了让户外的观看体验更好，这次还导入 Sunlight Vision 强光影像增强技术，也就是在强光底下，手机会针对画面的暗部来提高亮度，让户外观看的体验更清楚。可以看到我所拍的影片中， Xperia One Mark 6 比起前代确实要明亮不少，这对我们在户外使用手机，尤其是拍照、录影都会更方便。除此之外，这次终于用上 LTPO 技术，这对 120Hz 高画面更新率来说会省电不少，因为它能根据画面的显示内容进一步在1到 120Hz 之间智慧调整更新率，这样在外面一直开着高画面更新率就可以比较放心了。而从 Sony 发表会的影片来看， Xperia One Mark 6 在影片观看的续航力表现相比上代整体进步的幅度非常大。那么音效规格方面，虽然看似都一样，像是都采用 GN 级的立体声双喇叭，以及具备 3.5mm 耳机孔等配置，但这次喇叭的硬体则有加强，带来更宽广的音效动态范围，更低沉有力的低音，以及更清晰更少失真的高音。而知名的科技媒体也表示 Xperia One Mark 6 是他们听过最好的手机之一，高中低音表现的恰到好处，立体感十足，音量也非常的大声。而在 3.5mm 耳机孔也有进行优化，比方说新的电路设计能够减少串音干扰，让左右声道的分离度更好，听觉上也会更立体。再来看到这次发表会的重点之一，也就是相机技术的提升。首先看到三镜头的规格，广角镜头这次的硬体跟上一代一样，同样采用 XMOD T 双层堆叠的感光元件。如果以上代的拍照体验来说，夜间表现是相当优秀的，如果对画质表现有兴趣，都可以看之前的评测影片。而这次主要是加入两倍无损变焦拍摄，根据外媒的拍摄结果， Xperia One Mark 6 的两倍变焦细节比上代确实要好上一些，但老实说上一代的两倍画质也很不错了。再来，这次还加入了 4800万 高画素拍摄模式，这在光线足够的环境下用这个模式可以带来更多的细节，对于后置裁切也比1200万画素要更好。不过这些新加入的功能在手机上其实已经有一阵子了。接着看到超广角镜头，硬体同样延续上代，这颗镜头以上代来说，日夜景的表现都是很不错，对焦速度快，细节表现也很优秀，但比较可惜的是少了微距摄影的能力。而现在 Xperia One Mark 6 终于导入了这一项功能，可以看到以一倍变焦拍摄时，当手机贴近物品近拍后，这时会看到镜头自动切换的瞬间。而它主要是以超广角裁切的方式来搭乘微距摄影，这个做法就跟一般旗舰手机常见的微距摄影差不多。至于望远光学变焦镜头，就跟上代有着较大的不同，虽然采用同一个感光元件，但从工程师的讲解内容来看，因为上代的成像有时会感觉到有一层白雾，所以这次的镜头镜片有重新设计，会比上代的画质要更清晰锐利，画面看起来也更立体。另外，望远镜头的最远焦段也从125毫米提升到170毫米，也就是来到了 7.1 倍的光学变焦，可以拍摄到更远的景物。只不过因为光圈会随着画面拉近而变小，再加上感光元件的单像素面积较小，因此夜间拍摄的画质扎实度就不比广角超广角来得好，而且画面越拉近成像就越松散。不过好处是可以带来更具压缩感的照片。那么除了焦段更远之外，这次利用这一颗镜头达到效果更好的微距成像。而日本工程师表示，透过望远变焦镜头，比起用超广角镜头所拍摄的成像，不但背景虚化看起来更漂亮，更凸显主体，也不用担心像超广角镜头需要以极近的距离做拍摄，却导致成像出现过多的阴影。这里就给大家欣赏几张 Sony 官方的实拍照。不过虽然成像相当的厉害，但拍摄的过程我觉得会比较麻烦一点，因为这一项功能是不能以自动模式来做拍摄，
需要透过新的长焦超近拍摄模式来拍。可以看到进入模式后，如果想要达到最清晰的成像，还是得透过手动调整来做对焦辅助。不过还要有峰值对焦功能，比较知道现在的对焦位置在哪里。再来看到一些拍摄技术，像是过往主打的脸部、眼部追踪对焦功能，以及一些自动对焦、自动曝光的连拍技术，这些都是有延续下来的。不过因为处理器提升的关系，带来了更强大的 AI 效能以及更新的演算法，让成像处理更精准不失真，同时对焦技术上也再次加强，导入了姿势预测技术。尽管人物主体被遮挡、能见度不佳以及人体快速移动的状况下，透过这一个技术就可以精准辨识人体形态和姿态，借此不断追焦人体，减少跑焦的状况。而看到现在的你一定有发现到，这次 Xperia One Mark 6 的相机界面跟上代有着非常大的不同。原因是许多手机用户表示，在体验过 Sony 手机后，觉得相机程式太过复杂，自动与专业模式的界面又很不同，整个操作相当的不直觉。再加上又有另一个独立的 Video Pro 录影 App， 让一般大众更加混乱。因此这次整个相机界面重新设计，舍去掉以前专业摄录的诉求取向，以更贴近大众的操作方式来做设计，让所有的摄录模式全部都整合进相机 App 中，并以左右滑动的方式来切换模式。可以看到整个相机界面是更加的主流化。至于拍摄功能，像是五种创意外观效果、夜间拍摄以及专业模式中的参数调整，这些都有整合到相机 App 中。不过比较可惜的是，夜间拍摄依旧仅能靠手机自动判断，无法手动进行拍摄。在背景虚化从外面的成像来看，依旧没有支援 HDR 拍摄。而在录影功能中，像是上代的 Photo Pro 基本录影、Video Pro 的专业录影都会整合进相机 App 中，但现在只有基本录影的功能整合进去，后续才会透过软体更新获得 Video Pro 的专业录影功能。至于 Cinema Pro 里头的一些特色，像是21:9比例画面、八种电影常用的风格，后续会不会整合进去，这就不确定了。而一些录影技术，像是最高 4K HDR 120fps 的录制规格、4K HDR 的慢动作录影，以及创意外观跟 S-Cineton 等等，这些都是有保留下来。想要了解这些录影功能，都可以看 Xperia One Mark 5的评测影片。接着简单看过前相机硬体规格，基本上跟上代一样，而功能方面也都跟上代差不多，像是创意外观、夜间拍摄以及录影方面的 S-Cineton 色调、散景效果都有保留下来。最后说到硬体部分， Xperia One Mark 6 采用 Android 14系统，而根据官网的资讯，将获得三次的作业系统升级以及4年的安全性更新，比起上代都要多出一次跟一年，可以借此延长手机的使用年限。不过跟三星 S24 系列、苹果、Google 手机相比，还是有很大的进步空间。再来处理器则搭载高通今年的旗舰处理器 SH Gen 3。从外面的跑分数据来看，无论是整体效能还是 CPU、GPU 都有显著的进步，这都有助于提升 3D 大型游戏的操作体验。当然以 Xperia One Mark 5的效能，对于 3D 大型游戏也可以顺顺玩，比方说《原神》《崩坏3》这类型的游戏。但如果你习惯开超高画质、超高帧率，当然效能就要越高越好。再加上 Xperia One Mark 6 除了上代有的石墨烯散热片，这次还加入 VC 均热板，让整体的散热效率更好，也更能维持游戏帧率的稳定度。另外因为采用上 LTPO 萤幕，因此在游戏增强器还可以开启可变更新率跟 FPS 最佳化的功能，达成省电又节能的作用。至于其他硬体规格，以台湾所上市的版本来说， Xperia One Mark 6 跟上代一样，机体都是 12GB， 储存空间有 256GB 跟 512GB 可以选，另外也都支援机卡扩充的功能。而在电池方面跟上代一样搭载5000毫安时电量，并支援30瓦的快充，从零充到 100% 的时间，两款都需要1小时30分左右，这样的时间不算快，但还可以接受。而其他像是无线充电以及无线充电分享，Xperia One Mark 6 都要保留下来。那么比较大的提升是续航表现，
虽然说这次的电池大小一样，但从外面的测试数据来看， Xperia 1 Mark 6的电池续航排名位居第二。因为采用更省电的 Full HD Plus LTPO 萤幕面板，使得续航力大幅度增加。可以看到像是网页、影片跟游戏的时间都增加许多，在外完全不用担心太快没电。另外这次也针对电池维护技术进行优化，让最大电池容量 80% 的时限从3年增加到4年，这样就不用担心电池太快衰退的情况发生。接着连接规格，无线网络后续会透过更新升级到 Wi-Fi 7， 蓝牙则提升到 5.4 版本，其余像是 NFC、 有线影像输出这些都有保留下来。至于通讯技术，跟上一代基本上一样，都是 5G 加 5G 的双卡双带，并采用32卡槽设计，也都支援台湾 4G、 5G 全频段。那么以上就是 Xperia 1 Mark 6 这次主打的功能介绍，而这次的建议售价 256GB、 512GB 分别为台币 39,990 元、 43,990 元，相比上代的建议售价要贵上1000元至2000元。不过如果你是在5月21日前预购的朋友，就可以以 256GB 的价格买到 512GB 的版本，而更详细的预购跟上市早鸟资讯都可以在影片资讯处找到。至于该不该从 1 Mark 5 升级到 1 Mark 6， 其实我觉得没有必要，因为 1 Mark 5 整体的体验还是相当好，影音表现、相机画质都很优秀，且处理器效能稳定度并不差，还是可以继续用的。但两者间该怎么选择，这就涉及到价格跟功能间的取舍了。以市价来看， 1 Mark 6 跟上代有着1万多的价差，如果你的预算较不足，以及你对专业拍摄界面有兴趣的话，那么 Xperia 1 Mark 5 会是最好的选择。但如果你更着重于续航力表现，喜欢更直觉的拍摄界面，更有微距摄影的需求，甚至你是重度大型游戏玩家，这样 Xperia 1 Mark 6 会更适合你，但就得花较多的费用。在大家看完整个介绍后，应该都有察觉到 Sony 对于自家手机的设计概念跟以往相比有着非常大的变化。过往主打差异化且专业操作的 Xperia 1 系列，从 1 Mark 6 开始不再以这两项为诉求，取而代之的是使用体验、简单操作为主轴。比方说市场中少见的 4K 解析度 OLED 面板，在这一次全部都舍去掉，换来更实用、更贴近一般使用者需求的 Full HD Plus LTPO OLED 萤幕，不但大大提升户外的观看性，电池续航表现也是大幅度的进步。另外从 Xperia 1 出现的 Cinema Pro， 概念来自于 SinElta 专业录影机，能拍摄出电影级色调的21:9比例影片。接着到 Xperia 1 Mark 2， 则是新增 Photo Pro， 让拍摄操作上更像是 Alpha 数位单眼相机。再来 Xperia 1 Mark 4导入 Video Pro， 也就是更专业的录影程式，能够手动调整更多的拍摄参数。而一直到 Xperia 1 Mark 5， 也依旧主打着这三款 App 的专业拍摄操作，且加入更多的功能，比方说 Alpha 相机中的创意外观、 S-Cinetic 电影级色调。但也因为功能越来越多，同时不同 App 界面又长得不同，再加上每个 App 的使用情境都不一样，这也让初次体验 Sony 手机的消费者感到困惑。因此在 1 Mark 6 中，把所有的摄录功能全部都整合进相机 App 中，而且界面也不再像过去一样专业复杂，重新设计成更大众化的操作方式，借此满足更多手机使用者的需求。当然这对相当熟悉 Sony 手机的朋友来说，可能会觉得有种自废武功的感觉，但手机这项产品本身来说，就是以方便为诉求。如果一直琢磨在专业领域的界面，会让过于复杂的操作体验将一般使用者拒绝于门外，进而导致产品销售的萎缩。我想这也是 1 Mark 6 大刀阔斧要改变的原因。不过尽管 1 Mark 6 更加的大众化，但同时它还保留下最实用且具差异化的部分，像是完整的萤幕观看体验、前置立体声双喇叭、3.5mm 耳机孔、实体相机快捷键以及记忆卡扩充。而软体也依旧拥有许多 Sony 的独家技术，这种去无存精、更贴近一般使用者的做法，我是觉得蛮赞同的。说真的，这次 Xperia 1 Mark 6 让人有购买的冲动。不知道大家对于 1 Mark 6 的变化给予什么样的评价呢？赶紧在影片底下发表你的看法吧。那么以上的资讯就给大家当作参考。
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在底下按个喜欢并分享。想要持续追踪的话，别忘了订阅频道并按下提醒铃声，才能随时收到通知哦。另外，可以到我的 Facebook、IG 专页按赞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